就脆生生薯条又出新品了啊，就这个旋飞薯，有蜂蜜黄油和海盐两种口味，打开一包。哇，这个商家做的好贴心呢、啊、这边还可以挤这个番茄酱，它里面有这个番茄酱啊，这个海盐口味里面有番茄酱，可以挤到这个里面。这个是原切的薯条啊，又厚又脆。番茄酱和薯条真是绝配。再来一个蜂蜜黄油的，这个里面是糖醋酱。好吃，特别脆。